好，欢迎各位来到我们北海坑道啊！大家看到这个上面这个红线、蓝线啊，这个是台风天，台风天战巢的位置。台风天战巢站了这么高，台风天，你就看到这个红线是103年10月11号，台风天战巢的位置。这个蓝线、白线，这个是105年的时候，凯利台风。现在是在退潮中，现在下面的水深还有6米深，它海底到天花板上面是18米高，有6层楼这么高，它的宽度是10米，它是民国57年时候阿兵哥院人工挖的。因为它这个都是花岗石，所以说它用人工来挖这个洞，然后装炸药，从上面一层一层的往下挖，往下炸。它一共花了820天的时间，就给它挖好。因为它有2万多个阿兵哥。3班制，日夜不停的在挖，所以说才挖的这么快。它这个水道是一个井字形的水道，船长是640公尺，它绕一圈，大概15分钟左右。这个是步道，步道现在部分地区还在淹水中，所以说现在步道不能走。要走步道的话，要看时间，看潮汐。它涨潮的时候，这个步道就会淹掉；退潮的时候，步道才可以走。步道全长是734公尺，步道又走一圈的话，大概要20分钟左右，但是步道很湿滑，因为它长时间泡在水里面，上面有青苔，还有沉淀的泥巴在上面，所以说走步道要特别小心。这边是一个出海口，外面就是大。我们有2个出海口。一个是在刚刚坐船那边一个，这里一个，这2个都是通往大海的。它这个里面的水就是从这2个洞口进出的，所以说它这个里面的水是海水。它这个坑道，它以前是一个军院的一个地下码头，阿兵哥的小军舰。小登陆艇那些停在这个里面的，这个里面可以停到120艘的小登陆艇在这个里面，它是战备时候用的，战备时候在这个里面补给用的。我们4乡5岛，它在每个乡。它都有挖一个有水的，都叫北海坑道。我们这个是最大最长的一个。现在东临北干的，现在也是被台风天通通打坏掉，现在也只剩下我们这个。所有的坑道也只有我们这个可以在这个里面。窑炉晚上我们这个里面可以预约看蓝眼泪。这个坑道比金门的宰山坑道大1倍。宰山坑道它没有这么高，也没有这么宽，它那个也只有步道可以走。它那个步道是一个 V 字形的步道。它步道走进去还要再回头，我们这个步道是个井字形，我们这个步道可以顺时针方向绕一圈，回到原来的地方。
那这个里面就是他们船只进来，在这个里面回转，掉头院的回转道。上面这个黄环这个是花岗石，它含有铁矿，久了以后氧化生锈水，它是这是锈水，我上面照起下来漂亮。大家看到这边有一条龙头在这边，看到眼睛两个角在这里，鼻子在这边，头在这边。这个是一个牛头，这边是一个牛头，这边还有一只鱼。这个坑洞就是他们以前用人工一个的来挖这个洞，然后装炸药。它是从上面一层一层的往下挖，往下炸。它是整个里面先挖好，内部全部挖好以后，最后才打通外面那两个洞口，引海水进来的。所以说它下面才有办法挖了这么深。你如果下面有水的话，就不好挖。这个白线，这个是台风天经过这边海水倒挂涨潮的位置，他们做的记录。下面这条黑这条水线，这个是每一天它涨潮的时候，它都会站到这个位置。它一天有2次的涨潮，2次的退潮。所以说，它涨潮的时候，这个步道就会淹掉，步道就会封闭。所以说，走步道要看时间，看潮汐。我们坐船它是随时都可以坐。坐船是早上8点半开门，到下午4点半以前。这个黑这个是蝙蝠，这个是蝙蝠。这个一层一层的这个是火山岩，因为它这个岛以前是火山爆出来的一个小岛，所以说它有这个火山岩浆喷的这个夹层在这个里面，这个也叫做雄武岩，澎湖这边很多这个石头，我们马祖这边，大部分是花岗岩。马祖这边，各位看到上面这个花岗岩已经挖了50多年了，你看到上面没有用到钢筋水泥的，完完全全的都是花岗石，它能够保存的这么完整，这么好，也因为我们马祖这边它没有地震，所以说它不会受到影响，不会受到破坏。我们只怕台风天它经过这边，它会把沙石从洞口那边滚进来，所以说北港跟东引呢全部被打坏掉。现在北港外围已经修好了，它4月15号已经开放。可以参观，但是内部进不去，内部已经塌下来。好，大家往这个里面照，很漂亮，往里面照，往这边里面照。
它这个洞口以前就是他们船只从这边进，从上面那个洞口出去的。它以前2个洞口都有铁闸门控制到船只的进出的，后来被台风天通通打坏掉。现在是开放光以后，2个洞口它都用钢筋水泥给它封掉，但是它下面还是留有小洞口，海水还是可以进出的。所以说它这个里面的水是活水，它涨潮的时候水就会进来，退潮的时候水也会出去。它一天有2次的涨潮，2次的退潮，所以说它这个里面的水它不会发臭，因为它是活水在循环。